这刚刚我看了磨坊的账册，这1、2个月间呐，又少了好几笔单子呀。石金河惭愧啊，没能留住那几个大师傅。六哥，这是怨不得你呀，这是祖宗的规矩定的，大师傅们的工酬1年1涨，咱们给不出来，人家自然是要走的。那些忘恩负义的混账，也不想想，他们制磨的本事是从哪儿学来的？走了倒好，省得我一个个发配。这外头的人离了心，最多也就拍拍屁股让他们走人，惹不起什么风浪。可若家里头也如此，那可就真败了。江月，你这话什么意思啊？娘，前几日我去开库清点，发现足足短了20两纹银，我忙叫人去查，发现竟是大嫂您支了出去，说准备给八房那个丫头添妆用。真娘，不管怎么样，她也是我们李家的女儿。我听说她的半副銮驾都还没有凑齐，就想着帮衬她一些。且我之前时白纸黑字写得清清楚楚，以后从我的月例中扣，不动用宫中半分。这不是银钱的事儿，大嫂，八房已经除足了，他们家的事儿和你和李家没有半分关系。可是，这事儿不怪婉仪，是我让她把这笔钱支出去的。真娘是我们大家看着长大的吧，就当不是李家人，当个外姓寄养的女儿，咱们总该尽一些人情吧。七婶做事如此偏颇，这回寒了6房和7房的心。闭嘴！你七婶是李家主母，难道她做事还要你的同意吗？弟妹，既然要送嫁妆，还是我去送吧。我跟老八好久没见面了。好，转眼竟是如此多年，真娘都出嫁了。不管当年发生过什么，你终究是我们李家的孙女儿。你七祖母和你大伯娘都很惦记你，让我送些嫁妆过来。七嫂破费了。真娘，收下吧。七祖母，还有6爷爷，您身子都还好吧？老了，不中用了。难得真娘还记挂着我们呢。老八，我今天过来，除了给真娘送嫁妆，还有句话要说。真娘出嫁，这是咱李家的一件大喜事啊。作为长辈的，我理当祝福。但是，田李两家的婚事，你不能牵扯太多。六哥，您是何意？姑娘外向，嫁出去就是别家的人了。那你不能只为了心疼孙女儿，把自己一身的本事都带入田家。六爷爷，您这话是从何说起啊？自打我们八房被除了族，就再没有占过李家的一点好处。往日不会，今后更不会。六爷爷不是怀疑你爷爷，只是想把要说的话说在前头。我爷爷一辈子光明磊落，这旁人不清楚，难道六爷爷您也不清楚吗？真娘担不起李家的好意，更受不起李家的嫁妆。劳烦六爷爷回去转告主家的人，哪怕真娘这一辈子嫁不出去，也不会贪图李家的任何东西。织墨的本事
早就忘了。刘哥，我还有一些活计要做，失陪了。都是你爱吃的，尝尝这桃花酥。远昌，几日不见，你怎么变得如此憔悴？怎么了？是不是发生什么事情了？到底怎么了？你别吓我！陈娘，我们家遇上麻烦了。出什么事儿了？前些时日，我们家用落墨寸法制了新的烟棚，现在烧出来的烟台全部出了问题。怎么会这样？我们请了许多大师傅去看过，都找不出是什么问题所在。真娘，之前我同你说的那笔订单，眼下就要交不上货了，违约要赔10倍，还是把磨坊全搭进去还不够。别怕，我不行，先把我攒的钱拿出来给你。真娘，我不能用那钱，但是我想向八爷借一张磨方。骆家大少爷说，只要有这方子，他就愿意出手帮我们解决烟棚的问题。这磨方是各家绝密，怎能随意外借？八爷已经不是李家的人了，按理说他要愿意去别家当个大师傅，也没什么不可以的。不然这样，我请我爹拟一张聘书，把八爷请到田木做掌事。够了，你别再说了，这绝无可能。真娘，我一定要保住田家磨坊，只有这磨坊在，我们就再也不用过那种看人眼色的日子了。我许过你的话，我一定会做到。我爷爷曾跟我说过，他一生所学皆为李墨，即便我们已经被出族，这一点也永远不会改变。此事于情于理，我无法帮你，我也请你不要去为难我的爷爷。真娘，请八爷出手，绝非有意为难，我实在是没有办法。你我成婚，皆是因为你我两情相悦，我不希望这中间夹杂任何其他的东西。本昌，我从来没有图过你们田家任何家产磨坊，我嫁的是你这个人，我希望你也是一样的。真娘，我对你的一片真心日月可见。这么多年，我们从未算计过八爷什么。此番也是我一时心急，才说出这些糊涂话。你别生我的气，你相信我，真娘。我自然是信你的。若是那笔订单真的要赔偿，我自是会与你一起承担的。要不然我做主，将家中攒给我的钱，先拿来给你。总之，本昌，我娘说过，做人只要腰板挺直，咬住牙往前走，就没有什么过不去的坎儿。你说的对，真娘。区烟台，我会再找办法的。我早就说了，这事不能盘算到八爷头上。现在好了，真娘因为这事恼了我，爹，您满意了吗？自己惹的祸，自己解决。既然李家不行，那咱们就去骆家，你我跪倒在骆大少爷面前，直到他答应为止。我不去，我再去试，就算拼上性命，我也要把烟烧出来。你个混账东西你！亲家母，这么匆忙把我叫来，是有什么急事啊？
那您再喝点水吧。谢谢青天。哎呀，你哭什么呀？有什么事你说嘛，我哭管什么用啊？亲家母，到底发生什么事了？您慢慢说啊。亲家，不怕您笑话。你也知道，我们田家以前是骆家的家奴。当年骆老爷在的时候，对我们还算客气。可如今，他人在京城，都很少回来。偏偏现在当家的又是那个骆文松，他对我们整天的呼来喝去，一点情面都不讲。这不，前段日子他得了一块千年松烟梅，何莫不成？就拿着我们田家刚刚接的一大单生意做要挟，就非逼着我们老爷，逼着老爷去，非逼着我们田家帮他讨要你们李家的磨坊。景福，田家老爷来找我，他们需要一张李家磨坊，如果不给，恐怕就要退亲。可是我怎么能给呀？就是冲着爹，我也不可能答应，更不能跟爹提一星半点儿。我犹豫了好久。本来想着我豁出去了，我去找七婶求一张李家的磨坊。七婶她不是不通情理的人，可是我满脑子都是你走时的样子。景福，你说我该怎么办呢？哥，别试了。咱们田家在制墨上根基不深，能有多少本事？你就是再熬个几天几夜，也比不上人家几代的家传。骆文松研究新墨，你就也研究新墨，你这不就是跟人家……哥，我知道你的心思，你就是想让人知道，这徽州除了骆文松，还有你田本昌这么一号人物。可惜了，现在不止生意做不成，眼看要到家的新娘子都被你折腾没了，对吧？你说什么？你不知道，爹娘今天撂下狠话，李家不给磨坊，咱家就退婚。可你猜如何？你那丈母娘愣是没松口。我去问爹娘去。哎，哥，爹娘的意思是，得了磨坊，田家欢喜迎亲；没有磨坊，他真娘才别想上喜轿。爹娘凭什么为难真娘？过了门的便是我田家人，田家有难，他怎能就置身事外啊？心疼了，哥呀，你要想护着他，也得有能护着他的本事，你说是不是？哥，你好好想想，啊。是。郑良哥，我这天发誓，我爹娘的打算，我也是刚刚才知道。我若是有了退婚的心思，便叫我天诛地灭。你别同我说这些，我只问你一句：你到底娶不娶真娘？我田本昌，今生今世，非真娘不娶。那你便去和你爹娘说。说到底，这事儿都因我而起。
若不是我心急，不自量力接下棘手的订单，也不至被骆家拿捏。我知道真娘孝顺，我知道八爷风骨，我知道徽州末夜各家都将磨坊捂得死死的，不可能外借。我都知道，可是如果没有这磨坊，我家就得赔得干干净净。真娘就算嫁给我，也得跟我吃糠咽菜。为了这点啊，让我做什么我都愿意。来，哎呦，你慢点吃，别噎着啊！来，喝点粥。过几日我就要出嫁了，就吃不上娘给我做的饭了。你又不是嫁到天边外，田家离咱们家就几步路远，你常回来便是。那可不一样，以后每天早上醒来见到的，那就不是娘了。若是娘不想你嫁呢？那我便不嫁了呗，反正华儿还没嫁人，反正本昌一直都在，我就一直陪在娘身边。哎呀，快来帮我搭把手！哎，哎，来给我，来，哥，我不是跟你说了吗？本昌家出了些状况，婚事一切从简的。我方才遇到本昌，他说田家的事儿都解决了。真的？真的。说是那骆文松得了骆家老爷的信，肯帮忙了。太好了！前几日本昌哥为了这个事情哭闹了好几日，这下总算解决了。咱真娘呀，要风风光光出嫁。没错，咱真娘要风风光光的嫁。走，放东西。哎，我拿。哎，良辰。好。哎呦，多谢。真娘拜别爷爷，拜别娘。爷爷也祝你们俩百年好合，白首偕老。
叔，今日是我与真娘的大好日子，您这是何意？你田家打的一手好算盘呐，想借着与八房的婚事谋夺我李家的磨坊，真是机关算尽，用心良苦啊！但是田家小子，我告诉你，人算不如天算。我李景东把话放着，不交出我李家的磨坊，今天你这婚事成不了。景东叔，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。请祖师选起。祖师玄奇，非10万火急不可擅动。李景东，你大动干戈，请示祖师玄奇，意欲何为？让一下，此事非同小可，你不可以混说。让一下，我是不是混说？真娘，陈三爷，您一会儿怎么了？李景东，你想干什么？真娘，我也不知道他们到底在说什么。田家小子，你敢说你不知道？没有我李家的磨坊，那骆文松会帮你们田家吗？李家的磨坊？什么磨坊？真娘，你别听他的。景东叔，你胡说什么呢？李景东，你无凭无据，你凭何冤枉我们？凭据就在你的嫁妆里。你血口喷人！娘，娘，爷爷，你们怎么来了？李景东，你就是胡说八道！我们何曾偷送过李家磨坊？八爷，你敢当着祖师玄奇的面发誓真娘嫁妆里没有我李家的磨坊，你敢吗？我李金水一生一墨为志业，即便这些年我没有制墨了，但墨行的规矩我还是谨记于心。我没有，也不可能将李家的磨坊泄露于他人。八爷，天底下没有不透风的墙。骆家要我李家磨坊才肯替田墨解围，这些事儿我都打探得清清楚楚，你居然还在抵赖？不是这样的，八爷，你莫听他的。爷爷，他就是在胡说八道。是不是实情？一搜嫁妆便知。来人，给我搜！不可，不可搜嫁妆。本城，别拦着。让他们搜，我倒要看看他们能搜出什么东西。景东，气死我！景东啊，即便有事，也应该在李家之内解决。当着众人耍横，丢的也是我李家的颜面呐！齐神，景东所作皆为李默。景东问心无愧。若是我今天冤枉了八爷，我愿接受一切责罚。可如若真是八房泄露了我李家磨坊，也请八房在祖师爷的玄旗下面，给我们一个交代。何以至此啊，景东？齐神，为了李家，请您依景东一罪。搜到了，搜到了！
如何解释？是我李振良不忠不孝，为田家偷拿磨坊，一切罪责都在我李振良身上，与我爷爷、我娘、真娘都无关的。哥，你可知道你在说什么？正良，到底怎么回事？到底怎么回事？你赶紧说呀！说话呀！本长说，这磨坊关系到他家存亡，我们不给磨坊，你便要跟着田家吃一辈子苦。是哥不好，哥没有别的法子。哎呀，你这傻孩子，你怎么能做这么蠢的事啊？你知不知道，你这是把真娘给害了呀？是我的错，都是我的错。正良啊，大叔，我景字辈4个兄弟，如今还能喘气儿的，就剩一条腿的我李景东了。你曾说过，自己受李默供养，学的这身本事，便当报之李默，此生绝不会做有愧于祖宗的事儿。可是，你的儿孙呢？今天，当着祖师玄奇的面，给我们一个交代吧！爷爷，祖师爷在上，李金水家教不严，致使李家磨坊险些落于他手，愧对李氏列祖列宗。弟子李金水在此盟誓，从此退出磨行。如若被弑，愿受永入无间地狱之苦。祖师爷，借您原作莫听一用。家人的一个交代。爷爷。
真娘，吉时在即，你闭嘴！圆圆，你起来。真娘，疼吗？我没想过这件事情发展到现在这个样子。真娘，我做这些都是想让我们以后过上好日子。我是真心爱你的，真娘，你相信我，真娘。你闭嘴！田本昌，你我从小一起长大，青梅竹马，两情相悦。你照顾我有加，我们不仅有情，还有恩。你曾经是我最信任的人，可是今日你把这一切都毁了。我说过，我的家人就是我的底线，所以文昌，我们两个便缘尽于此吧。既然这桩婚事源于此磨坊，便也终于此磨坊，到此为止。周香卿在此，便一同为我李真做个见证。我与田家的婚事，并非他田家不娶，而是我李真不嫁。李真今日在此，便主动退下这门亲事。真娘，真娘，爷爷，娘，哥，咱们回家。回家。真娘，真娘，真娘！少爷，少爷，少爷，说呀，李真退婚了，那个磨坊也被撕毁了。啊，有点意思。什么意思啊？我苦心经营多年呐，就差这一步啊！只要把真娘娶回家，拿到李家磨坊，咱们在磨业，他就站住脚了。景东这个混账东西，他怎么知道这事儿的？还有真娘，这个小丫头能耐的，她竟敢当街退婚，你让我们田家人以后颜面何在呀？好在人家骆大少爷把张主簿那单生意给接过去了，不然咱们可真是赔了夫人又折兵啊！你知道什么呀你？妇人之见。你真的以为那骆文松能转性，是好心想帮衬咱？错啊！他这么做是堵咱们田家的后路。这事要传出去，那田家不是无能的表现吗？
只有李家和骆家帮咱们才能成事儿。那整个徽州，谁还信得过咱们田家？以后这生意，谁还敢给咱们田家？站住！不是自己家里你进进出出，跟做贼一样，上不得台面的东西。娘，您晚上就没怎么吃东西，把这个羹喝了吧，身体要紧。真阳的婚事到底还是没成啊？是啊，今天事情闹得这么大，只怕真娘往后再要嫁去可就难了。以这丫头的性子，她倒未必怕这些。可是景东这么一闹，恐怕真的要和朱家断了根儿了。喜事迎来送往的那些花销都打了水漂，没了田家的帮助，以后八方的日子很难熬。这样吧，老爸以后做的那些东西，吩咐下去，多采买些。本来是成亲的大好日子，这嫁的呀还是有家有业的田家，这让咱们陈文栋多少人家那羡慕不来的好运道。就是当街悔婚，这丫头是不是傻？这以后可怎么办呀？娘，哥，别忙了。这娘，你干嘛去了？咱们今天啊，加个菜吃。真娘，你是哪儿弄的？肉铺张叔搬送的。这肉铺张啊，平时爱计较，最见不得女子流泪了。我到那我就跟他演，我说：“张叔，你看我们家出了此等变故，家里娘亲跟爷爷都吃不下饭食了。”结果你猜怎么着？只5文钱就卖了我这么多。那张叔还给我切了好多五花肉呢。说如今爷爷这牙口不好了，怕吃骨头，硌着牙。你呀，他们背后嚼我舌根，我堵不上他们嘴，我自然要从中占些好处了，这样才不亏嘛。娘没有怪你，娘是怕你。我知道，我都知道。只是这婚是我自己退的，不值当后悔。更不知道让你跟爷爷还有哥哥替我难受。今早我替爷爷去了李家，将当初带回来的手稿已经退回了。从此以后，我们跟李家、跟田家全无半点关系。城门洞李家，就只有我们一家4口，咱们好好吃饭，好好过日子。你说的倒轻巧。哎呀，娘，我肚子都饿了，你快点给我熬点大骨头汤吧。快去快去啊！好，娘这就给你去炖。爷爷。
小妆映铜镜，胭脂成红衣。回墙青砖掩湿篱，孤雁落成萍，孤芳难自已。过往细细无归期。一抹微风为我添妆，一抹微影引我心上，一抹微笑与我荣光，一抹为我痴狂，纵我心光。万物生。